大家好，今天呢，我要来向大家介绍一个软件。那这个软件呢，是一个非常好用又实用的这个 APP。那我相信大家其实都非常的好奇，那就是YouTube 是怎么能够做到在退出或者是在锁屏的时候能够的继续播放。那现在我就来向大家介绍这个软件的名称呢，叫做 YouTube Vans。我就来试试看它的功能吧。现在我们就来看它们的比较。你看到我在我的桌面会有两个的 YouTube， 看到吗？好，其实它们两个的功能都一样，但是会有一点不同点。我就来向大家来展示一下。OK， 现在我们要开这个普通的 YouTube。OK， 我们来找挑那一首歌。这是广告。好，我们先来尝试那个锁屏的时候，看它会不会继续的播放。它是直接停掉了，它没有继续的播放。那我们现在来尝试退出，看它会不会继续播放。哦，它也是直接把它停掉了，它没有继续播放。那我们现在看第二个的YouTube， 它其实和上一个 YouTube 是没有什么太大的差别，它是一模一样，就跟平时你看 YouTube 的时候是一样的。好，我们也来开一样的歌。好，我们先来尝试，我们来尝试锁屏的时候，看它能不能继续播放。很明显它是继续的播放着的，你看这个就是它的证明。你们有听到它的声音，很明显是播放着，我没有在骗人。所以我们来尝试它退出的时候也是一样，它继续播放，它会出现这个小个的视频这个屏幕。如果你不要的话你可以按这个小个的那个耳机，你看到吗？把它按掉，它就变成这个了。是这个是YouTube Vans， 这是一个非常好用的软件，那就是我要向大家介绍的。这个连接我会放在这个影片的下面。其实我相信大家都很好奇吧，因为其实 YouTube 呢，虽然它很多的资源，很多的影片可以看，但是却不能够在边推出边锁屏的功能下去听这个 YouTube， 所以你必须得开着这个电话，开着这个 YouTube 才能够去享受它的那个音乐。那一方面呢，你开着 YouTube， 有可能那电话也会你的电池也会耗你的电池。那时也就出现这个 YouTube Vans， 是非常好用的软件，所以大家都可以去下载。这个是给这个 Android 系统的。